互相送对方需要的东西。第3弹，你也看到我今天的造型了，我送你个新头套，跟我今天这情侣的，你摘了就戴上。太晚了，大孙子，来，你不喜欢这个我给你换一个。我送你了是吧？老婆不败家胶囊，吃完就能控制住自己的双手，不买了，媳妇儿。还想买不买包了？本来想买5个包，现在2个就够了。还是不够。接下来我要送你这个东西，我帮你挑了3天3夜啊！你不老说你半夜害怕吗？不用了，不用擦屏了啊！送你个好点枕头，这枕头瞅着也不怎么好。荞麦皮子的，要不然你老得打呼噜。我啥天打呼噜了？我从来不打呼噜，打呼噜都是你，我啥天打呼噜了？我爱你啊！实在是不知道送你啥了，我送你的都卡半路了，最近都没到，要不然我送你个吻吧。我不会，我教你啊。整脸红了。接下来我送你麻辣烫。清汤麻辣烫啊！你还吃辣的呀？你那血管里一抽血，那里面全是牛筋面，我怕你给胃吃坏了，你胃不舒服不能忍。我再送你这个新3九胃泰，你喝这养一养。来，我陪你。Cheers。我最后送你的这个，你指定特别喜欢。我送你辆车，等着，车来喽！上车。